中秋夜不闪人，前妻烧炭王。检警在台南市白河知名宗教圣地大仙寺拉起封锁线。前天晚上，这辆被烧得面目全非的轿车里发现一具女性焦尸。警方调查，死者是36岁台南妇人黄春元。她2个月前和老公离婚，但不敢让娘家知道，目前和前夫小孩住在一起。前天晚上，一家人在烤肉赏月时，前夫因临时要外出送礼，惹得他大发脾气，一时想不开，开车出去，在车内烧炭自杀，结果引发火烧车。检警昨天到场相验，家属泣不成声。这几天您上很险哦，阿姨，你是真能够敲电话嘞？伊敲迄个第三个第四个。阿姨就迄阵个讲安怎？讲伊要死，叫伊也休息啊。安尼哦。死者丈夫表示，离婚后曾要妻子搬回娘家，但他坚持不肯，想不到竟因此造成悲剧。动新闻台南报道。